原来大叔在走出一段路后，发现天阴的厉害，恐怕很快就会迎来一场更大的风雪。这么漫无目的的走下去，很可能会丧命，所以只好原路返回。看到女孩对自己充满戒备，大叔一言不发的点燃牛粪生火取暖，见契卡的身上被咬掉了一大块肉，女孩赶紧给他处理了伤口。想到自己正身处险境，女孩也顾不上所谓的规矩了，默许大叔在这里躲一躲。只是取暖的牛粪所剩无几，剩下的都在木棚子旁边，想拿牛粪必须就和雪狼硬碰硬。女孩家里倒是有一把猎枪，不过在外面翻倒的铁柜子里，要想避开雪狼也是困难重重。但这场雪一时半会儿停不了，如果没有牛粪，光是低温就能要了他们的命，他们还是得想办法。女孩听后，从抽屉给大叔拿出了一把菜刀，本以为大叔会出去取牛粪，谁知他却拿出女孩家里的食物，自顾自地吃了起来。契卡起身朝他吼叫，被大叔恶狠狠地警告：“你个逼！